再来一看镜，蔡林做会用台湾话看全世界。他都有讲到跨年，美国纽约的广场是真闹热，伫咧台湾有袂少人会看台北一空一烟火来斗大算。其他国家是安怎来庆祝嘞？咱继续个时间，交记者张按石，按石请讲。是主播今日大代志，带你来去跨年，全世界拢来去看倒位上趣味。咱来先看欧洲的西班牙，嘛要来念歌诗，来自蔡依林，麦德里不思议，雄雄的思念字。西班牙人吼会准备这个铺桌啦，到这个麦德里广场，等到十二点吼，这个钟啊声响起，敲一声，吃一粒，代表这个十二款的好运。而且吼，囡仔嘛有一寡限制哦，即工吼袂当小拍，袂当冤家，若是咧哭，这嘛拢是歹结条。过来是这个立陶宛啦吼，无另外一半的查某人会写十二张的纸条啊，内底吼是无同款的查甫人的名，过来加上一张空白纸条啊，全部拢藏在你的枕头下骹。过两天透早来抽看卖抽到什么名，这个人吼就是你未来翁婿的名，会感觉小可有什么奇怪吼。过来是这个巴西啦吼，嘛真奇哦，讲过年的时阵啊，爱穿白衫去海边啊，跳过七界海涌，唔是一天跳，唔是一界跳七个哦，是一天跳一个，连续一礼拜。哦，这台湾人来去跳吼，可能真火大吼，我随着海波浪浮沉在你心内啦。另外吼，过年过伊嘛爱摕这个花呗去树篮内底找一个神秘的物件，叫做金花果。因为这款果吼，伫巴西生无生出来啦，来光唔过生未出来，我见唔过有这个幸福意思，所以这嘛代表讲是顺风啦吼。来讲找到这个，等下坐登出来底小心啊种吼，这嘛是真心事。只是别人过年笑嗨嗨哦，只有两个国家笑。笑袂出来，来看哦，即卖是即个印度这边元旦的时阵爱哭，而且阁袂当食物件。一透早的时阵吼，大家就开始哭哭哭哭，啊排队嘛爱哭，老伙仔、老大人先哭嘛，先咧哭哭哭，最后较着囡仔来哭，即代表吼，即岁月已经过去啊，爱珍惜即卖，只是嘛袂。爱哭尔哦，佫袂当食物件呢。哎，这代表讲袂当食物件，代表讲因爱清清气气过新年。不过我看哦，这有的囡仔吼，真正是咧哭巴肚枵的啦。真正是你着我先走，因为我唔敢看你为我目屎流。佮来是这密西哥吼，伊唔免哭啦，不过袂当笑哦。新年前的五天。拢袂使笑，因讲乌白笑会甲这个好运拢赶走。不过咱看咱台湾吼，可能是较注重爱好看面。过旧历新年的时阵吼，嘴若笑好开，金银财宝贵大堆。大人囡仔笑眯眯，荷包团圆福透天。明年是这个兔年吼，只要大家需要咱袂兔兔兔，荣华富贵食袂空，年年拢是好年冬。时间还有主播。立刻下载静新闻 App， 一手掌握新闻时事，尽善尽美，尽好新闻。